今天吃粉丝哦，快来，男朋友做好笔记，没有男朋友的也要自己动手哦。把炸开花的粉丝捏碎，这个过程超级解压。加入自己喜欢吃的坚果或者果干，水、白糖、麦芽糖的比例打在屏幕上了，熬到冒起大量的小气泡，倒入捏碎的粉丝，找个模具铺上油纸，用擀面杖压平，听听这个声音就知道有多酥脆了，一个接一个，完全都停不下来，快做给你爱的人吃吧。很多人都吃过青椒酿肉，但青椒酿肉丸子没吃过，今天我就把方法分享给大家。青椒切段，去掉椒籽，肉末加葱姜水，打入一个公鸡蛋，加盐、鸡精、花椒粉、生抽、一勺淀粉，搅拌上劲。在酿肉青椒中，碗中加入一个我刚刚下的蛋，少许食用油，一袋小酥肉专用粉，这个粉才是酥脆的关键。加入适量清水，搅拌成拉丝的酸奶状，把青椒均匀裹上面糊，六成油温下锅，炸至金黄酥脆即可。这样做的青椒酿肉丸，焦香酥脆，外酥里嫩，特别好吃，是不是很简单呀？赶紧给家人做起来吧。今天教你们一个傻了一天班回到家有手就能做的调料的配方，在屏幕上，关键的就是奥尔良粉和可乐、大葱、生姜打底，放上鸡腿肉，今天有一点点感冒了就不喝冰的了，来一壶水果茶补充一下维生素，看看这鸡腿肉的光泽，重点是还特别的多汁。来，先给你们吃一口，因为倒入了料汁的关系，米饭也超级有味道。再来一口暖乎乎的水果茶，要不要给你们添副碗筷啊？前两天提到手脚冰凉，大家的反应都很大，看来很多人都有手脚冰凉的问题。今天再来教你们一招，男朋友一定要学的泡脚汤，没有男朋友的也要自己动手哦。一小块生姜，一把花椒，一小撮艾草，材料很简单，一般的药店都可以买得到，加入清水煮至沸腾就可以了。煮开后捞出残渣，每天泡30分钟，快让你爱的人在这个冬天不手脚冰凉吧。天气冷了，你有没有什么特别想吃的？今天就是男朋友一定要学的烤羊排，没有男朋友的也要自己动手哦。苹果和梨可以增加一点果香，先蒸个8分钟，小料用油滋一下激发出香气，然后加入生抽、老抽、蜂蜜，选择烘烤模式，200度35分钟，打开烤箱的一瞬间也太让人流口水了，焦脆和鲜嫩都在这一块烤羊排上了，快做给你爱的人吃吧。来吃虾，今天是男朋友一定要学的椒盐大虾，没有男朋友的请自行动手。还记得我在第一集说过什么吗？我觉得我帮你剥虾是一句非常动人的情话，不需要过多的调味，加点椒盐就可以了，再用洋葱和彩椒添加点香气和颜色，椒盐大虾就完成了，快做给你爱的人吃吧。今天这一道只要你会串签子就一定学得会，按顺序把食材烫熟，今天用到的是这个加点滋味钵钵鸡，这个料理包味道超好，和其他用粉的不一样，里面是真实的鸡汤，做法没有任何翻车点，先不要急着吃，泡20分钟味道更好。趁着这时候来做一杯颜值爆表的饮品，一勺白糖，一勺白凉粉，倒入蝶豆花水，再挤点柠檬汁，就会变成很好看的粉色。3片柠檬，半个西柚，一勺白糖，倒出汁水，按顺序蓝色冻、紫色冻，最后倒上绿茶，香而不辣，滋味浓郁的钵钵鸡。再来一口满满果冻的星空柠檬茶，快做给你爱的人吃吧。我家那位很满意今天两道菜，你家那位爱吃什么呢？开小火，锅底一层薄油，青红椒炒香。来一大块辣白菜，水加到8分满，只需要一勺灵魂韩式辣酱调味。等辣酱融化了，再加入豆腐和肥牛，先焖一会儿。再来一个他最喜欢的大虾，
盛出一些炒香的粗盐备用，涂上一层小葱，倒入大虾，用剩下的粗盐盖个被子，盖盖焖五分钟。暖心又暖胃的辣白菜肥牛豆腐汤，搭配咸香的盐焗虾。剥虾应该是男朋友的基础技能吧，快做给你爱的人吃吧。最近我们俩吃太好，胖太多了，他要求来点低卡又管饱的，所以今天是男朋友一定要学的低卡饭团，没有男朋友的也要自己动手哦。腌制的配料不需要太多，只要这几样就够了。起锅热油，下鸡排煎到微焦，这个时候口感最好。一层杂粮米，一层生菜，放上煎好的鸡排、胡萝卜丝、青瓜丝，再来个鸡蛋，这样营养才均衡嘛。用保鲜膜包起来，记得包紧一点，要不会散。从中间切开，好看好吃还不胖，快做给你爱的人吃吧。吃面了，今天是男朋友一定要学的火锅焖面，没有男朋友的也要自己动手哦。加入火锅底料和喜欢的丸子，盖上盖子焖上一会儿，最后来点葱花，简单到不要不要的，快做给你爱的人吃吧。为喜欢的人做上100道菜，他肯定也会喜欢上你的。肥牛先用开水化开，把洋葱和番茄炒出水分，加入清水，根据自己的口味放入咖喱块，接着放入乌冬面，还有最喜欢的肥牛，盖上盖子先焖着。草莓的季节，来做一份草莓红茶吧。你们觉得这样的一杯能不能开家奶茶店呢？乌冬面焖熟了，撒上葱花，满屋都飘着咖喱的香气，闻起来全身都暖暖的。来，老规矩，先给你们吃一口。这么暖心又简单的咖喱乌冬面，快来你的男朋友给你安排上吧。今天是男朋友一定要学的凉拌面，没有男朋友的也要自己动手哦。配料表在这里，有需要的可以截图。我觉得会下一碗好面应该是一个男朋友的基础技能。黄瓜的清爽加上花生的香脆，在这一碗红油里真的是太过瘾了。用新收到的哆啦 A 梦料理机来做一碗花生酪作为甜点，一键炖煮，一键清洗，省心又省力。最后撒上一点桂花，桂花，快做给你爱的人吃吧。